室友昨晚又喝醉了，我们决定帮他戒酒。先在饭里倒点酒，洒了没关系，捡回来留给他吃，不要浪费粮食。往他最爱喝的雪碧里整点无色无味的伏特加，完美。李思年吃饭了。来了。饭昨天进球太晚了，给你点的菜，就你手机刷的哦。米饭怎么也不白酒味儿？不可能，你肯定昨天晚上喝多了，然后嘴巴里都酒了。1 hour later， 我怎么没有睡着？你今天喝太多了，快喝喝口雪碧洗洗胃。馅儿真。这雪碧怎么一点都没有？你喝太多了，昨天你拿雪碧凑一凑，凑一凑。你怎么不喝呀？喝，养鱼呢你？喝完，干杯。又有点困了，我在这睡会儿。真是喝多了，这。那么黑呀、啊？我是一个酒精过敏的帅哥，我爱酒品爆炸，但是我不爱喝，只要稍微喝一点酒，我就会。抖音。